看到全世界很多角落正在受到暴风雪的侵袭，包括洪水也是一样，也出现了特别的奇特景观。有些地方在瞬间变成白茫茫一片，仿佛进入了冰河时期。而侵袭欧洲的强风尤尼斯不仅吹翻了屋顶，就连海边的游客都被吹到半空中。 极端气候带来许多的奇景。纽约的高速公路原本还算平静，但是缩时摄影显示，一个突如其来的暴风雪将整个天空以及道路变成白茫茫的一片，分不清界限，也使车子开着开着进入一个雪白的世界，看不到尽头。大陆也遭大雪覆盖。广州一名女子到山上去欣赏冰柱，结果零下6度的冷冽让她一头秀发也结冰，反而比风景更有看头。她说已经可能有8斤重了。 暴风雪尤尼斯侵袭欧洲，使得苏格兰部分地区变成有如冰河世纪。尤尼斯更厉害的是风速强劲，不只是把屋顶瞬间掀开，树木连根拔起，还有把垃圾桶吹得有如在进行跑步比赛。有一个在行进间的卡车因为太高，尽管小心翼翼，最后还是应声被风击倒。另外还有行人被吹得连桥都过不了，需要别人的协助。不过也有民众懂得在风中作乐，几位荷兰的民众拿着塑胶袋当起风。 坐着滑板是不亦乐乎，有的还被风吹得东倒西歪中，干脆演出功夫秀自娱于人。但是有的天灾是恐怖至极，巴西里约热内卢一场暴风雪引发大规模的坍方，土石流有如瀑布一般倾泻而下，车子是轻易被冲走，巴士也都快被淹没。水流传击到一群人抱着电线杆，否则生命都有问题。各种惊险的画面正在全世界各地上演中。记者综合报道。